猪水里料理，可以改善母猪奶水奶质，让小猪肠道更健康。哺乳期每窝小猪都很少发生黄白的问题，个个都是健健康康，直到后期断奶都是圆滚滚的。都知道小猪长骨，中猪长肉，大猪长膘，所以在2个月到130斤的小猪料理加上钙磷28补，可以促进猪骨的生长，拉大骨架，同时微元素的补充也可避免猪出现摇尾打架拱粪的问题。养猪就是七分防三分治，冬天小猪黄白问题多，我会在母猪产前2天就把过奶脂粒糠给母猪吃。哺乳期小猪很少发生黄的白的问题，每一窝都能健健康康过渡到断奶阶段。恩恩怨怨，这人生的道场，来来回回，为名